赚到了钱，却因为应酬太多，孩子都不亲了。相信这是许多爸爸们的挣扎。彰化这个爸爸就选择结束事业，回乡接下家里的小吃摊。这个小吃摊最开始每到夏天生意就很清淡，第一代老板干脆把肉圆改良成凉圆。一开始冷得骂完，许多顾客都是抱着半信半疑的态度试试看，没想到清爽的好味道一卖就超过一甲子。晶莹剔透，软嫩 Q 弹，内馅是单纯的瘦肉和香菇，吃的时候淋上蒜味白酱油，这个彰化霸丸演变成了凉圆，吃起来清爽不油腻，魅力大到海外学子都朝思暮想。我们说这不适合啊，今天来是因为我一个外孙女住美国回来，啊，她都要想要吃我才来买。清明节这几天是一年度里面一个礼拜最好的，我们这一天可以卖到上千个哦。哎，这个我数学不太好，不知道会不会算。不用油炸，而是用蒸的凉圆，正因为是冷冷的吃，入口滑顺，有人吃上瘾，一次可以吃下好几个。有些人两个一碗，大概3秒钟就可以把它吞下去了。我自己一个人也可以吃10个。十个。嗯，然后我太太以前还没有结婚的时候，第一次就吃了7个。7个。所以他就决定干脆当老板娘比较吃的比较多。靠着良缘娶到美娇娘，太太嫁进林家后就跟着公公做起这个手工活，熟能生巧，她三两下功夫就把粉皮给按耐住，再把腌制过一天的腿肉和香菇包进去，良缘就大致完成。赶快在它粉还蛮热的时候赶快做完拿进去蒸，蒸出来的效果比较好。粉皮是地瓜粉做成的，要决定凉圆能不能 Q 弹，关键就在于地瓜粉和热水投不投圆。冲热水那一道步骤是做凉圆最重要的一个程序啊，冲下去的温度还有那个速度就决定这一桶的成败啊，因为它水的比例蛮高的啊，不像霸王它比较稠。所以热水的温度跟速度就决定了这一桶的成败。为了让凉圆气色看起来更好，就用彰化的白酱油来当腮红，它的咸度低，不加防腐剂，因此用起来比较安心。15年前还没回家帮忙时，林大哥可是好几间西餐店的老板。他就是怕人家以为他是郭台铭，真的哈、哦、你这样有人这么说吗？问题钱没拿到那么多有什么用？当老板管理100多位员工，每到发薪日就有资金压力，还得担心厨师突然落跑，晚上还有运不完的愁。就在老婆百般呼唤下，终于回到家庭怀抱。这样一挤啊，以前当老板，现在当长工啊，老板娘被最大。我小孩长大，搞不好还是在。他好像很少跟我们家的小孩相处。哦，北共。真的，你小孩怎么长大？搞不好你也不知道。他骗我回来了，他骗我回来了。他怎么骗你回来？他说我只要做一天，做白天就可以了，下午就没事了。所以你现在卖他几点？现在卖身给他了，整天做到晚了。15年来，清晨6点，夫妻俩就准时开工，纯手工包出一个个凉圆。包好的凉圆不是用油来炸熟，而是把它蒸熟，放凉后淋上酱汁，就是一个彰化独门小吃。我爸等于13岁的时候就没有父亲，所以他就一肩的挑起家里的重担，然后就做很多东西。后来有跟人家学做花生糖。民国38年，父亲林玉琪开始做小吃，只是当年做花生糖只有冬天有生意，于是夏天父亲就卖起包着红豆或是绿豆的小西园。但拇指般大小的小西园实在赚不了几个钱，灵机一动才想到将彰化名产霸丸做成凉的来卖。
凉凉的，很爽口，然后尤其是热热的时候吃下去那种透心凉，吃起来感觉没有负担，嗯，又有饱足感。我第一次吃就觉得奇怪，他们的凉面怎么怪怪的，跟我小时候吃的凉面不一样。嗯，然后我就觉得，哎，我就那时候很小，就跟他说，哎，你们的凉面做法很奇怪，你应该要改变做法才对。然后那个外面那个阿伯，他那时候就在夜市帮忙看店，他就跟我说，啊，你不知道啦，凉面就是要这样。嘉义人的林太太一度不适应这样的吃法，慢慢的也才尝出它的美味来。最主要是瘦肉不能有一点肥的，因为两个东西你加了一点肥的话，吃起来就很可怕。老字号坚持每天早上现做现卖，照顾它还得小心翼翼，因为太冰外皮会硬掉，太热又没有特色，因此得在冰块上挪来挪去，这一挪一移也即将跨越一甲子。当年为嘉义研发的产品，现在成了彰化必吃美食。